今天我们来挂一台内机，它是背触管的，看我这连接的方式有没有毛病。这个用户是抖音的粉丝，他看了我上期装的那台冷静王，他觉得那空调装的非常漂亮，特意打电话给售后服务那边要求钟师傅过来给他安装。接到他的电话，我也是第一时间赶过来。客户也没啥要求，就是不要露出管子来，要求只能看到电源线，不要把铜管露出来。这要求也难不到我们呀，毕竟我们是20年的老师傅了，对吧？同时抖音也接到了好多粉丝的私信，问我他家的空调能不能这样安装。我想告诉抖音粉丝们，不是所有的空调都能这样安装。空调想装背触管跟打孔有很大的关系。空调孔一般是由吊顶下来45公分以上，如果太矮了，空调装来也不好看，对吧？太高了你也挂不上去啊，不排水，而且影响空调的制冷制热效果，它不进风啊。